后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东北季风发挥着威力，入秋上强的冷空气到位，阴暗到明仔载透早，中部以北甲东北部的上低温会降到14度，其他的所在嘛只有18度，爱到周末温度才会回转来。啊，天气反冷，大家拢想要食烧的，台北艋舺出名的猪血汤，也阁有挂包，生意强强滚。小小的猪血汤，佮配一份挂包，艋舺台湾点心，好食家拢会上真侪观光客和民众来遮推好料。因为特别冷，所以喝汤之类的。这当然会喝汤类、汤粉类的东西。比较喜欢。Feel like today Taiwan is a little cold. Yeah, a little bit. Pork belly and just warm stuff. But here it's really cold, so stomach should be eating like warm food or hot food. 寒天民众就较想要食烧的。今仔日的天气开始反冷，上强冷空气持续影响台湾，温度直直流落来。以今仔日暗时啊到明仔载透早的温度会是上冷的。中部以北和东北部可能会来到14、15度的高温，其他各地温度嘛可能降到17、18度左右。而明天星期三夜里到星期四清晨的低温，跟明天清晨一样，还是冷的。那预估这波的冷空气在影响的温度，在星期五白天可能稍微回升一些，但也不明显。但到周末东北季风减弱以后，各地温度就会逐渐的回升了。落雨方面，今仔日水气偏济，基隆、北海岸、宜兰、台北山顶可能会落大雨，东半部和恒春半岛可能会南方落雨。明仔载拜三开始，这方面的落雨才会慢慢变少。气象专家特别提醒，伫咧这一边的冷空气热南的进行，北部冷空气高度增高，加上云际无日头咧照，所以规工拢会感觉冷死死。啊，若伫咧南部的所在，日头嘛是真炎，只是到暗时呀，温度会降落来。天气变种最近日甲暝的温差真大，都要穿好小落，可别去感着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